来吧，兄弟们，让我们今天直奔主题。卡地亚的蓝气球，一来一对儿。哎嘿，你别说，这一对放到一起倒是挺好看的。仔细观察外观，磨的也是很狼狈的，小皮带一窝就裂了，质量是不咋地呀。气球是很好看，但是比较喜欢藏污纳垢，看不到的地方全是这样的灰尘。蓝钢指针最喜欢的就是这样的受磁，磁力大，走时就不好。而且长时间不保养，油泥遍布整个轮齿，调时间也非常费劲。总有小伙伴说手表偷停，其实就是它来的。油泥多，自动传动力当然不好，主要时间一长就会磨掉金属碎屑。像这样发黑的，就是油泥开始磨轮尖了。时间一长，轮尖变细，走时就当然不会准确了。表油干枯也会形成零件的损坏，很多时候都可以通过保养来解决根本上的问题。这时就需要全部拆开做零件的清洗保养。像这样状态的机芯一定要泡一泡再清洗，不然的话根本洗不掉。这样的脏东西就是洗下来的油泥和金属碎屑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洗完后点上专用的润滑油，油这东西可不是越多越好啊。然后就是检查机芯内部的一个状态，走时检测非常出色，恢复成手表最佳状态。又没控制住，做了一个抛光和翻新的处理，不然我总感觉缺点什么，缺少灵魂，这样看着才完美。